各位朋友，不知不觉恒大许家印暴雷已经过去2年了。许家印呢是从中国首富变成了中国首富，负债的负。这个背后他的老板、他的靠山们功不可没。许老板现在呢高达 2.58 万亿人民币的巨额债务，简直是中国商界前所未有的一出黑色幽默剧。而许老板入狱以后前期满世界追着亲儿子讨债，银行大佬竟迎娶了儿子的前女友，还有很多令人瞠目结舌的技术性离婚的操作。这狗血的剧情，说实在的，奥斯卡的编剧你都想不出来。2018年的时候，人家许老板还带着自己的发妻丁玉梅回到河南老家啃黑窝头，在镜头前深情款款的宣称，我这辈子引以为傲的就是和妻子的感情，全恒大都得以此为榜样。谁想到仅仅4年之后，这对模范夫妻竟上演了一出技术性离婚的闹剧。丁玉梅瞬间变身为独立的第三方，揣着500亿分红远遁加拿大，独留许家印在中国国内独自承受债务的重压。而且呢，最令人啼笑皆非的是，丁玉梅竟将小儿子许腾鹤告上了香港法院，索要10亿的欠款。母子间的借条上白纸黑字的写着2020年恒大风光无限之时，许腾鹤向亲妈借款5亿港元，再加上3000万美元，利息高的离谱，每天的罚息竟高达5969万人民币。这个中国的网友说，你这是连亲儿子都坑你这是把这个亲情当成了 P2P 的理财呀。许家印的大儿子许志健早早就拿到了加拿大的绿卡，消失的无影无踪。显然呢，他早已被亲爹安排的妥妥当当深谙鸡蛋不能放在一个篮子里的道理，是吧？那这个许家印是怎么变成中国首富的呀？他背后的老板那可是功不可没呀。许家印的所谓的房产帝国，实际上就是和中国的金融蛀虫一起搞的一个庞氏骗局。许家印根本就不是靠造房子赚钱，而是靠空手套白狼。如果不是这次东窗事发，那么许家印就可以逍遥快活的一直玩下去，他就能骗一辈子。这次咱就和大家说说这许家印空手套白狼的把戏到底有多么离谱，这烂尾楼又到底是怎么来的。首先，恒大想要造房子就必须先买一块地，比如说买一块地需要1亿元，那么恒大用掏这个钱吗？不需要，恒大可以通过银行办理抵押贷款，让银行替他支付这1个亿。好，现在地已经有了，那么下一步是不是就要盖房子了？当然不是了，下一步就是疯狂打广告，四处搞宣传。虽然房子还没建，但是靠着售楼部里房子的模型概念，就可以吸引大量的人前来购买期房。如此一来，恒大什么还没干，靠着卖期房就能赚到2个亿。那期房也卖完了，是不是该盖房子了？没错，比如说房子的所有建筑成本是5000万，之前买地花了1个亿，而卖房赚了2个亿，是不是说恒大赚了5000万呢？那你就太小看许家印了。许家印会找几家建筑企业，告诉他们想接我的活没问题，但前提是你们建筑商必须自己先垫钱，而建筑商为了拿到许家印的活，只能接受这个条件。这建筑商也有了，终于能干活了吧？但是盖房子得买各种材料，什么钢筋、板材、混凝土。好了，现在轮到建筑商开条件了，想让我买谁的建材没问题，但是恒大可没给我钱呢，所以我也没钱，我也必须赊账。等到恒大把钱款给我了，我才能给你们材料商。就这样一环欠一环，房子终于是开建了。但是反观恒大呢，好像是没出1分钱，地皮钱是银行出的，房子是建筑商垫钱盖的，但是卖期房的钱却是恒大拿的。就这样，恒大拿着钱又跑到另一个城市买下另一块地，再接着玩空手套白狼的游戏。
为什么这个游戏啊，许家印玩了这么多年都没有爆雷，但是最近几年才开始爆雷呢？原因很简单啊，房地产大环境变了，购房者需求变得越来越少。之前恒大房地产可以玩得转，是因为恒大的现金流可以按时的给建筑商钱款，而建筑商拿到了钱款，就可以把钱给材料商和工人，所以房子就可以一直的盖下去。这恒大的烂尾楼是怎么来的？不就是恒大没有钱给建筑商，建筑商又没有钱给材料商以及建筑工人吗？所以房子自然也就烂尾了。那么恒大为何会沦落至此呢？一个是房地产大环境变了，许家印的这套把戏已经行不通了，但是许家印逍遥快活根本就没有反应过来。还有一点就是恒大的投资以及许家印的兴趣爱好都太烧钱了。恒大搞过足球队，做过瓶装水，还砸了几百亿造汽车，结果没一个能赚钱的。还有许老板的个人爱好，那也是真烧钱，即便是恒大负巨债的情况下，也没舍得把恒大的歌舞团给关了。要知道，恒大歌舞团的演员那个个是身材妖娆，年轻貌美，还得是名校毕业。在巅峰时期，恒大歌舞团就有将近200多位演员，单单是这些演员的工资就是笔不小的开支。所以许家印到底是如何倒下的？一个是恒大的房子不好卖了，一个是恒大投资的项目不赚钱还亏钱，一个是许老板的个人爱好是真烧钱，这三者加起来让恒大的现金流是越来越少。终于有一天啊，现金流转不动了，恒大彻底爆雷了。于是恒大欠下了巨额债务，欠了银行的钱，欠了材料商的钱，欠了投资人的钱，最重要的是欠了广大购买了恒大期房人的房子。有人说为什么要搞期房这种东西啊？不搞期房不就不存在烂尾楼了吗？因为游戏规则的制定者啊都是这些房地产商，而我们普通人只不过是游戏的参与者而已。许家印背后最大的老板是谁呀？是中国的银行啊。许老板的背后的大老板叫刘连葛，是前中国银行的董事长。近期呢，因为受贿 1.21 亿，违规放贷33亿，被判处死缓。然而大家更津津乐道的是他的4段婚姻，尤其是第4任妻子竟然是儿子的前女友。据说刘连葛先是以门不当户不对为由，逼迫儿子与女友分手，随后呢便将这位前准儿媳变成了自己的现任妻子。儿子还没来得及悲痛欲绝，亲爹就已经搂着新欢，厚颜无耻的说了啊，快叫妈。更具讽刺意味的是，这位金融精英白天在亚布力论坛上大谈风控的重要性，一副道貌岸然的模样，晚上就偷偷的打电话叫女下属到办公室谈心，是吧？冬奥会刚签下代言合同，风光一时无两，转眼间就爆出了私生活混乱不堪，丑闻铺天盖地呀，是吧？别人滑雪要钱，刘董滑雪可是要命啊！这场他和许家印互相勾结的权力与金钱的疯狂游戏中，最终呢留下了 2.58 万亿的巨额债务。这笔天文数字由谁来偿还，由谁来买单呢？所以许家印背后的这些刘连葛们，腐败的兄弟连们，借助银行违规支持疯狂加杠杆这个把国家赋予的牌照当作私人的提款机，随心所欲的敛财。恒大最为癫狂的时候，刘连葛仅海外的担保就慷慨的给了许家印200亿美元，把国家的钱当成儿戏啊！爆雷之后，全民跟着遭殃，平均每个中国人得掏出1800块来弥补这个巨大的窟窿而这对腐败兄弟连的卧龙凤雏早就嗅到了危险的气息家人们脚底抹油，溜之大吉。丁玉梅在伦敦坐拥 2.85 亿的豪宅，过着纸醉金迷的生活。刘连葛的儿子也换了女友，是老爸精心安排的银行行长的女儿，尽情享受着权贵之间的联姻那些普通的购房者望着烂尾楼唉声叹气，多年的心血付诸东流供应商们抱着收不回的货款的白条暗自垂泪贷款遥遥无期。中小银行则忙着处理坏账，焦头烂额，
许家印那条曾经象征着奢华的爱马仕的皮带，如今已经换成了冰冷的银手铐，榴莲葛的滑雪板也变成了监狱里边的铁窗泪这个若没有这些榴莲葛们的金融蛀虫们违规开绿灯，恒大根本不可能滚出 2.58 万亿的巨额的债务雪球，金融牌照沦为私人谋取私利的工具那就中国的金融那可真就危险了。榴莲葛受贿10年而不被察觉，说明中国的风控系统在一些真正的这些权贵面前就是彻头彻尾的笑话，形同虚设。不过呢，天网恢恢，疏而不漏最近10年这种严格的反腐风暴把这些蛀虫一个个的都揪了出来。如今许家印在看守所里边啃着馒头，榴莲葛在监狱里边数着日子呀。更为重要的是下一步呢，反腐之后呢，要建立一套让榴莲葛、许家印们不能作恶、不敢作恶，让权力在阳光下运行，让金钱在规则规范内流动，这一套机制是最重要的。各位，不能再让中国的老百姓再为这些中国的首富来买单了，负债的负。点个订阅，咱们下期再聊。